Maggie， 欢迎收看我的影片。之前影片有跟大家分享 iPadOS 15的更新，那自从那一次更新之后呢，现在 iPad 上面就可以加这一些桌面小工具。所以今天影片呢，主要是整理了几个免费又实用的小工具，可以放在你的 iPad 上面。那这一些小工具呢，不只可以用在你的 iPad， 有一些可以用在你的手机上面。欢迎大家一起来试用下载看看。首先简短跟大家介绍一下什么是桌面小工具。那桌面小工具呢，它的长相就是像这样子，一个一个小方格。那这一些小方格英文也叫它们 widget， 就是一个小组件的感觉。那这些桌面小工具呢，它主要的目的就是可以让你很一目了然的接收到你需要的资讯或是你需要的功能。那对我来说呢，桌面小工具它还是一个个人化非常好用的东西，因为它就可以依据你自己的需求，放你平常会常使用到的一些功能，可以帮助你美化你整个 iPad 的桌面，让你用起来不仅很方便，你看了自己也会觉得很开心。再来跟大家分享要怎么把桌面小工具加在你的桌面上。首先你可以点选一个 App 软体，然后还有一个选项叫做编辑主画面。那你点选之后呢，就会看到每一个 App 都在抖动。那这个时候左上角有一个加号，按了一下之后呢，你就会看到这边有很多不同选项的桌面小工具，你可以加在你的 iPad 上面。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选择你自己喜欢的桌面小工具加进去。那第二个桌面小工具的特色呢，就是当你点选的时候，它其实有很多不同的 size。像我平常依据不同的功能，我可能会选择 size 也不太一样，所以每一个 app 它会提供的功能跟它的尺寸，你也可以点进去玩玩看，哪一个是你自己最喜欢的。桌面小工具它还有一个很有趣的功能呢，叫做堆叠。那堆叠这个意思呢，就是在同样尺寸的桌面小工具，你可以把它们堆叠起来，它就会变成一个小工具。比如说我现在把这个方形的桌面小工具想要堆在这个另外一个方形的，我就这样子把它点进去，然后它就会加到它的堆叠里面。那有一些堆叠的小工具呢，你也可以去调整它的顺序，就比如说你想要哪一个小工具是在第一个播放的，然后哪一个是在最后一个播放的，这一些你都可以去做一些调整。那堆叠之后呢，比如说你有一个小工具，你不想要它在这个堆叠里面，就是你后悔了，想要把它拿出来，这个时候呢，你再点选一下，它也可以把这个堆叠的这个小工具把它拿出来，所以一切都是非常方便，可以直接去做编辑的。如果你想要移除你不想要的桌面小工具，这个时候也是跟刚刚的步骤非常类似，点选一下它就会有编辑主画面。那编辑主画面之后呢，就可以看到大家开始抖动。那如果你有不要的桌面小工具，你就可以点选上面这个减号，就可以把它移除，非常的简单。接下来跟大家分享我觉得非常实用的几个桌面小工具。那第一类要来先介绍的呢，就是苹果自己内建的一些小工具。那这个小工具呢，之前影片有跟大家分享过，就是电池。那电池我很喜欢呢，就是因为像我有一些其他的苹果产品，那有时候你就可以在这个电池的小工具里面看到你其他产品的电量是如何。因为之前也有提到说我有点电池恐慌症，所以如果我发现，比如说我的 AirPods 快没电之类的，我就可以赶快拿去充电，或是有一个东西正在远方充电，我就可以大概知道说，它已经充饱电了没。所以我自己是很喜欢加这个电池的小工具在我的桌面上面。那也可以依据你自己的需求，像是你要加大、中、小不同的 size， 像我这个就是加大的 size， 它就会集中在这边。然后因为我有使用堆叠，所以它不会一直都出现在这个最上面，就你这样滑一下，平常它可能是用一个日历盖住。所以电池这个功能算是我还蛮喜欢的一个内建小工具。第二个我自己觉得还不错的苹果内建小工具呢，就是提醒事项。那提醒事项的功能呢，现在你在里面都可以加入自己喜欢的列表。那列表里面你就可以去命名，然后可以加入喜欢的颜色，然后底下也可以选择你喜欢的一个符号加在上面。那它变成小工具的时候呢，它就会显示这个颜色跟符号，然后还可以选择你自己提醒自己的这个事项。那如果你有很多提醒事项要注意的话呢，就可以选择比较大的尺寸，然后它就可以包含比较多的内容。所以我觉得提醒事项这个也是在桌面小工具来说还蛮方便的一个功能。那像这一种提醒事项类的软体呢，除了苹果内建之外呢，也有其他两个我觉得还不错的。那第一个叫做 Doing， 那这个 app 呢，我觉得它非常的可爱，因为它的风格就是一个手写的 style， 然后你就可以在上面打你今天想要提醒的事项，就是有点像一个 checklist 的感觉。那另外一个可爱的地方呢，就是你可以加入你的心情，就是你今天心情是开心啊不开心，你也可以在这个提醒事项里面把它加进去。那选好之后呢，这个时候你把它变成
桌面小工具，它就会用这种可爱手写的方式出现。那点进去呢，你就可以去勾选说你今天完成或者是没有完成这个事项的状态。所以这个风格我自己是还蛮喜欢的。第二个呢，我觉得也蛮可爱的是叫做 Smile to Do。那 Smile to Do 呢，它也是可以放很多你想要加入的提醒事项，颜色的设计跟它的排版也是那种很可爱、很彩色缤纷的风格。那选好之后呢，你也可以一样把它加在你的桌面小工具，然后它也是以一个非常简单明了的方式呈现在桌面上面。所以这两种不同的提醒事项软体推荐给大家。那我自己是还蛮喜欢 Doing 的风格，这种手写的感觉。下一类要来分享的小工具呢，就是跟记录心情有相关的。那第一个叫做 Emo Log。那 Emo Log 呢，就是可以记录你每一天的心情变化，都可以直接在这边做选择。然后它这边还蛮多选项的。那另外就是你必须要付费才可以去解锁更多不同的表情符号。那它里面内建这些呢，都画的还蛮可爱的。如果你喜欢这种风格的话呢，你就可以下载这个 app， 然后再把它加到你的桌面小工具。那桌面小工具呢，它有很多不同的 size。如果你是选择最大的话呢，就可以显示你整个月的一个心情变化。另外一个类似这种记录心情的软体呢，叫做 Emo。那这个风格呢，我自己是更喜欢，因为我觉得它画得非常的可爱。一个很重要的特色呢，就是你还可以自己画你的心情的样子，就是它这边有一个画笔，然后你就可以自己去画你平常或者是你今天觉得心情是它上面没有的，你可以自己去创造。像我之前画的这个，我觉得还蛮丑的，但是我觉得很可爱，就是它有这个功能。然后我记得它还有一个选项是可以看到别人画的一些心情，所以我觉得它这个 app 的设计是非常的有趣。再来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倒数类相关的小工具。那以前有跟大家分享那种倒数工具，就是倒数日 Days Matter 那个 app， 那个 app 一定非常多人都有用过。今天分享的这一个呢，是我最近发现的，我觉得它超级可爱，叫做 Bears。那这个 Bears 呢，以北极熊为主题的一个倒数的 app。那它里面其实内建有很多的选项，然后它里面的设计风格都超级 Q， 像是它有比如说生日啊、圣诞节啊，或者是自己在家里放假啊、me time 这一些很可爱的图样，你可以去做选择。但如果这一些你都没有要用到的话呢，旁边有一个 events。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在这边加入你想要倒数的事件，比如说放假啊，或者是你要去哪里旅游啊等等的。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自己客制化。那像我在这边就是设定了一个美国国庆日，就可以把它加在你的工具列。然后像我刚刚这样把它堆叠在这个大的工具上面，那就可以看到它这个图样在这边，我觉得非常的 cute。所以这个倒数软体我自己还蛮推荐的。如果你是喜欢用这一类软体的话呢，也可以试试看这个 app。再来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日历相关的小工具，那有两个我觉得还蛮不错的。第一个是之前有跟大家介绍过的 Top Widget， 那这个 app 里面呢，它里面也有日历的选项，那你也可以选择大中小，你也可以去选择你想要的颜色啊、字体还有边框等等，你都可以把它加进去。那选择好你喜欢的配色之后呢，就可以用刚刚那个方式把它加到你的桌面上面。像我这个就是一个非常极简风的一个日历的风格，如果你有时候需要快速看一下9月几号星期几的话呢，你就可以滑到这一页立刻快速的了解。第二个我觉得也还蛮不错的日历 app 呢，我喜欢的点是因为它没有太多花俏的颜色啊或者什么其他的东西在上面。那这个 app 呢，它下载是免费的，但是如果你想要同步你本身的日历的那些事项的话呢，它是另外要再收费的。所以平常我就是用免费的版本，然后主要就是看日期或时间的话呢，自己是觉得看起来蛮顺眼的。如果你平常会在 iPad 上面听音乐的话呢，也很推荐可以放音乐相关的小工具，你就可以直接点选播放你平常会听的一些音乐。那第一个我自己还蛮喜欢的就是 Spotify 的小工具。那如果你有 Spotify 这个 app 的话呢，你就可以加它的小工具在这边。那平常我可能会选择中或者是小的 size。那这个 size 呢，它就可以显示你平常常听的一个 playlist。那如果你平常用 iPad 的时候，你想要立刻去播放你会用到的音乐的话呢，你就可以快速点这个小工具，点进去之后呢，它就可以开始播放。另外一个 app 软体呢，它叫做迷底黑胶。它这个主要是因为它的设计，我觉得非常的可爱，就是真的是像一个唱盘在这边播放音乐的感觉。所以我觉得它这个算是比较是偏
造型，所以想要放在我的桌面小工具。那另外一点要注意的话呢，就是因为它这个迷你黑胶下载是免费的，限制是只能免费播放150首音乐，所以如果你这150首播放完之后呢，你可能就要开始付费。那这2个音乐相关的小工具呢，推荐给大家。接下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名言金句类的小工具。那之前有跟大家介绍我喜欢的 App 里面呢，有一个叫做 Motivation， 那这个是我自己还蛮喜欢加的一个金句的小工具，然后它加在上面，你就可以非常简单明了的看到一些可以激励自己的句子。那另外一个点我很喜欢的，就是因为它设计非常的简洁，所以加在小工具上面呢，整个风格来说不会跟我喜欢的感觉太过突兀。我最近发现，就是它里面还可以去客制化这个 App 的 icon， 就是这个 App 的颜色啊，或是它的这个造型，你也可以自己去做调整。那像我选的就是这个渐变的风格，因为现在我的背景是这种渐变的颜色，然后我就把它这个 App 放在上面，就觉得意外的非常适合。所以这个算是我非常常会用到的一个名言金句的 App。另外一个名言金句相关的 App 呢，它主要是中文的，叫做德言。那这里面呢也有一些还蛮不错的金句的句子可以点醒自己，像它这边有一句叫做“你讨厌的每一个现在，都有一个不够努力的曾经”。看到之后就觉得好像说的蛮有道理的，所以这个也算是我还蛮喜欢的名言金句，然后你同样也可以把它加在你的小工具上面。最后一个要来跟大家分享的小工具呢，就是跟时钟有相关的。那我之前是在 App Store 的排行榜发现这个软体，然后后来发现其实国外也还蛮多网友都有在用这个 App。那这个 App 它叫做迷底时钟，那这迷底时钟呢，就是它里面有很多很可爱的时钟样式，可以放在你的小工具里面，就还蛮多选择的。那比较可惜的是呢，它只有第一个是免费的，那后面其他这一些可爱的选项呢，都是要额外再付费的，就是可能要加入它的会员。那其实加入它的会员也没有很贵，所以为了要测试给大家看呢，我就买它的会员。然后我觉得它这一些是真的还蛮 Q 的，可以加在你的 iPad 上面。那像我这样加了之后呢，前面这个有一个像8拜的这种风格的，我就很喜欢。然后还有这个是有点像是平常那种复古时钟的那种风格，所以如果大家喜欢这种时间类的小工具呢，也可以试用这个看看。以上就是这一次的 iPad 实用小工具分享，不知道大家听完今天的介绍之后呢，有没有觉得哪一个小工具是你最有兴趣下载使用的，或是你有什么其他推荐很好用的小工具，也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那如果喜欢这个影片觉得实用的话，记得帮我按赞，不要忘记订阅这个频道哦。我们就下个影片见，拜拜。